各位同心，请尽快就座哈，我们要开始上闭幕式了，谢谢。上课前再注意一下你们的手机哈，还没有关机或关静音，谢谢。各位同学，请尽快就座哈，我们开始上课了。各位同学，这节课是由我们参议院的议长哈张文彦张议长来演讲哈，请大家以热烈掌声欢迎，谢谢。大家好，真欢喜。看到大家，因为有恁，咱的成功的机会更加大。因为若无恁，咱都要欠四千个嘞。所以美国甲咱也无达到啦。美国甲咱讲爱四千个嘛，啊，所以。大家手上拢有摕到这张嘛，对无？这张要互恁做啥物作用？你毋知知影无？因为咱已经参加台湾民政府的成员了，咱的两件任务拢。大家爱有这个责任。第一，就是介绍较少年的、有专业的来到打拼。第二，来叫伊来签身份证。这就是啥，足好用啦。咱第二也足方便。那爱的，我才要有啦。你若有要搁需要，有要搁需要啊，来遮提外囡仔吼，因为安怎呢？这安怎方便呢？我拢徛伫地下底啦，啊，我南北路走，我来台北，来桃园，所坐的交通。工具坐高铁，那边啊看到少年嘞，咱就甲讲，提这予伊。无论伊住伫倒，拢有啦。哦，你讲叫伊来哦做啥？叫伊来，咱遮吼，伊讲啊遐远，我都唔知影位，安怎要安怎甲讲，伊也无了解讲啊我。这张吼，叫因上完去看，拢拍英文呢，卖拍中文，因为拍中文有当时也去招一代呢，招工也去诈骗集团去了。这是啥？伊都用这个，迄、那个流氓政府拢安尼啦，咱地方咧选去啊安尼，一个所在都给你创一个红牌，一个都给创一个黑牌。两个看伊到时伊要选倒一派，拢安尼嘛。所以讲，你若拍台湾民政府啊，啥你才走去犯顺走去你因为你无拍官员嘛，你就走去把人遐去啊。你敢讲讲也袂清楚啊，所以我第一次拢安尼讲呢，拢拍英文的啦。哦，你都咱遐照这個。网址互因看，因就足清楚。所以讲，这张啊，我足好用，希望大家拜托恁，后一期啊，咱这回差不多百几个嘛，希望一个人搁去传两个人，你嘛咱这个教室就来隔壁迄间教室上课。
恁大家有感觉隔壁迄边的恁大家所看，甚至因的素质，上头来上课，咱同款，即马来上课，大家素质足悬的呢。拢恁大家去甲看，讲因拢穿白鞋子嘛吼，啊白衫嘛吼，啊乌裤嘛吼，啊无有着穿咱的服装嘛，啊实在拢提升咱的素质。咱请的讲师拢请呢，教授呢，我甲迄个蔡玉珍讲，咱蔡玉珍来嘛，蔡玉珍来下。来遐演讲啦，伊是啥？伊是媒体人嘛。伊，我甲讲，咱的课表伫遮，教授无请啦，拢请教授啦。咱来拢是教授，拢有水准。蔡玉珍上后，迄个搜索啊，人肉啊，讲啊，人肉搜索吼。爱去上网去查，拢爱去查，迄确实唔是骗的啊，大拢是教授啊，吼、哦。啊，我话要简单介绍我啦，吼、哦。因为恁有揸手机的人，吼、哦，笔电的人，你即摆上网，你即摆很随上网，你甲拍张文燕，张文燕啊。小的工厂章吼，啊文章的文，啊燕是一个文下面再三撇，哦燕呐、啊，啊但是张文燕很多哦，哦打进去会很多，啊你加两个字，张文燕教授就会看到我的资料，啊你有简单无？哦啊所以这。无咧骗的啦，吼、哦、啊！所以大家都爱有确实了解讲，咱来遮受训的人，慢慢啊拢会提升你的观念啊，甲改变。恁大家唔知有清楚无？因为以前三天来那个神经错乱呢，我安尼感觉也无。以前我讲，阮咧做兵的时讲反攻、反攻、反攻大陆去，拢安尼尴尬。啊，即马讲安怎？讲变中国军啊，叫做啊国军、中国军就啊。国军、共军就是中国军，真的是错乱，真的是。啊，这都是事实咧，啊，不是我咧讲哦，迄拢将官讲的咧，讲国军、共军就是中国军。美国会错未？美国来错，较先进的武器无啥干袂来，原因是啥？啊，未恁啊，都机密都拢，因迄边都我清楚下咧，所以有这个问题。好、哦、啊，大家，啊，我要来问大家，这三天来的，是不是大家有收获？啊，安尼大家家己鼓掌一下。足感谢啦！你转来就爱负责宣传哦。上好，你一个去介绍两三个来。你若介绍愈多，咱执政会愈提早。美国做代志，唔是马马虎虎呢。伊有安尼甲咱交代，伊的条件合理嘛？恁去做嘛？啊，咱做无够，唔敢要求啦。有诶讲，咱来占中央新村，安尼就好，咱就执政啊。干嘛安尼？迄唔对啦。有无？有一组人，
去占中央新村呢？啊，报纸出来呢，有看到啊无？啊，一个朋友讲：“哎，张教授啊，张教授啊，我哪会无去看到你啦？”我讲啊，伊讲无去看到我，伫去中央新村，伫遐咧介咧占中央新村，就要执政啊啦。所以足济人拢唔知啊，含蔡依晨新闻人啊，唔知啊呢，真正误解了，拢无了解。啊，这都啥？真真假假嘛？啊，实在因是啥？因是啊，无了解，后遐简单。你无照美国讲一步一步，啊，咱都无到4000个，伊要互你。伊甲咱讲要无缝接轨，两个政府存在。现在他们的政府也存在，我们台湾民政府也是存在。出去塞车，出去挂红牌。甲挂白白，拢无代志。啊，这是啥物？啊，这就是要甲大家讲，两个政府存在嘛，这拢美国讲的嘛。哦，咱啊照美国的交代，一步一步行，100%成功啦。感恩啦，啊，大家较用心的。咱今仔日就是要总复习啦，三天来啊，甲总复习一下，啊，看大家有啥物啊无了解的无？啊，我呐准备一挂 PowerPoint 吼，啊，我来了解一下。迄、那个一中政策。那个影片有看过也无？咱亚手一个好无？看卖一个。哦，啊，无真侪拢看过。安尼，咱好啦，咱来开场白吼，要互恁来读，恁来读，绝对有价值。恁家己拢有这个福气，所以恁活伫遮，才会看到一中政策。遐个大脑啦，遐个讲伊是专家啦，拢唔知啊。这要予大家了解，吼、哦、啊！咱即嘛要拜托咱个同心，甲咱放出来，予大家了解一下。后来咱办一中政策。Many professors, researchers, think tank scholars, academics, and even members of Congress are confused about the subject of China. Some people who profess to have thorough knowledge of this entire matter are quite vehement in claiming that there are two Chinas. We are forced to ask, why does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insist on saying that there is only one China?Let's go back to the year of 2004, testifying before the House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Committee on April 21st, 2004, Assistant Secretary of State for East Asian and Pacific Affairs, James Kelly, was asked to explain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for the One China policy. He was unable to do so. Unfortunately, from 2004 to the present,No U.S. State Department officials have offered any further detailed remarks on this important issue. This is very puzzling to many people. In fact, the U.S. executive branch's insistence on one China can only be explained by reference to a branch of international law, which is largely unknown to most civilians. That is, the laws of war and their subset, the laws of occupation.With no knowledge of this branch of law,
Most persons assume that the dispute over two Chinas arose due to the Chinese Civil War of the 1940s. However, this conceptualization of the subject is in error. More accurately, the Taiwan question must be understood as an issue left over from World War II in the Pacific. Looking back at the history of World War II, many of the so-called China experts seem to acquiesce to the idea that Chiang Kai-shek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could define the significance of the October 25, 1945 Japanese surrender ceremonies in Taiwan any way he wanted. At those ceremonies, CKS military officers sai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Taiwan now belonged to China and proclaimed Taiwan Retrocession Day. Under the laws of war, however, which include the Geneva Conventions, Hague Conventions, and other established international precedent, such an explanation is impossible. The surrender ceremonies only mark the beginning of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The conqueror has the right and indeed the obligation to conduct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conquered territory, to delineate any transfer of territorial sovereignty. A formal peace treaty is necessary. All military attacks, or at least 99.5% against Taiwan in the World War II period, were made by U.S. military forces. But General MacArthur delegated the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occupation to the Chinese nationalists under CKS. Japanese sovereignty continued after October 1945, since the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did not come into effect until April 28, 1952. Notably, the SFPT designates the USA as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With the above information, we can quickly make three important observations. First, beginning October 25, 1945, the ROC was only exercising delegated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Second, in December 1949, when the ROC moved its central government to occupied Taiwan, it was moving outside of Chinese national territory. Third, with the coming into force of the peace treaty in 1952, the Allies have disbanded. However, the United States, i.e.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has assented tacitly or otherwise to pre-existing arrangements for continuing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In other words, the ROC is serving as a proxy occupation force for the USA, in addition to maintaining its status as a government in exile. At this point, two questions may be asked. Number one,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ROC? Number two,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PRC? In fact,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has never recognized the forcible incorporation of Taiwan into the territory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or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Hence, the answer to these two questions should be very clear. Relevant documentation is as follows. Taiwan is not part of the ROC. In the case of Shung versus Rogers, D.C. Circuit, October 6, 1959, quoting from official pronouncements of the Department of State, the judges held that the provisional capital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has been at Taipei, Taiwan since December 1949. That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exercises authority over the islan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Formosa has not been transferred to China, and that Formosa is not a part of China as a country, at least not as yet, and not until and unless appropriate treaties are hereafter entered into. Formosa may be said to be a territory or an area occupied and administered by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but it is not officially recognized as being a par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Taiwan is not part of the PRC.
In the Congressional Research Service report, China-Taiwan, Evolution of the One China Policy dated July 9, 2007, the following points were made. 1. The United States did not explicitly state the sovereign status of Taiwan in the three U.S.-PRC joint communiques of 1972, 1979, and 1982. 2. The United States acknowledged the One China position of both sides of the Taiwan Strait. 3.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he PRC's sovereignty over Taiwan. 4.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aiwan as a sovereign country. And 5. U.S. policy has considered Taiwan's status as undetermined. In conclusion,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founded October 1, 1949 in Beijing, is the sole legitimate government of China. Taiwan does not belong to China, nor is it an independent entity. Taiwan is an occupied territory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Does this mean that Taiwan belongs to the United States? The answer is no. Taiwan's legal status is a type of quasi-USA trusteeship under military government within the U.S. insular law framework. Hopefully, U.S. executive branch officials can be more precise in explaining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behind the One China policy in the near future.咱即嘛吼，要看伊的注解啦，来看伊这个伊这个注解吼，大家吼，这是什么单位？什么单位吼协助的吼？啊，这拢有咧协助的单位吼。啊，直直看吼，咱内底有一个吼啊 ，USMG 啊啊 TW 啦，这就是。表示啊，咱的叫做啊，这个单位有这个单位啦。大家看看有什么感想？啊？啊，各有什么感想？因为这个所讲的，这不是咱做的哦，这是头拄啊，迄类似遐个单位，是美国单位遐个单位所做出来的情报哦，的报道哦，这就是讲解密啦。要打破，讲哎，咱来公道哦。伊讲，会记哩无？两个总统。李登辉总统动啊，要会审啦！美国讲袂使哩，老甲即嘛要有台湾，迄个叫做省政府，台湾咨询啊咨议会等于省议会，拢在领钱呢。最近发生人去。讲要去占领了后，几分钟啊，就去个警察官赶出来，啊，公告出去。我几十亿个迄个做啥医生的呢？咱爱去思考这个问题，是安怎美国啊讲袂使？这一个疑问伫咧啊，对不？李登辉做总统的时。阿扁啊，做总统会是搁安怎？伊讲，阿来参加联合国就好，甲资料寄起来去送去联合国去。联合国甲退件啦，连开也无甲开啦。阿扁啊讲啊，足奇怪，安奈安尼？阿无讲，无咱来公投啦，住伫遮个啦，拢来公投。
比哥阿诺讲，你是麻烦制造者啊，有啊无？这两个案例，去甲，互人讲，互人知啊。搁这个影片提出来，提出来，互人啊了解。这就是啥？咱来遮受训，正确的了解讲现在台湾的现象是啥？伫遮啦，这里啦。这里是什么？底下的宣誓啦，是啊，这叫做美战啦。啊，这张是什么？日食啦。安尼大家唔知有清楚无？这张是咱第一次过赢了后。啊！伫九月二八，咱伫这个啊，美国华盛顿 D.C. 世纪酒店办的这个啊酒会，美国国防部相关单位人员上这两地，讲这两地恁提互恁秘啊那个。啊，咱的秘书长啦，伊去得清楚啦。秘书长接到这两个相片了，讲哦，恍然大悟。土地是住伫这内底人的啦。啊，这就是日食啦，日本天皇有具有所有权，这个台湾土地的所有权，啊，美国是有。占领啊，他是主要占领全国啊，所以阿扁啊，你要用公道，袂使哩。美国讲你是麻烦制造者，安尼大家有清楚无？吼、哦，啊，这就大家去了解，咱来遮学习，特别。正确的嘛，好，咱要阁拜托咱的啊乡亲，甲咱放一部吼，迄个影片啊，啊，迄个 PowerPoint 啊，吼，迄个咱流亡政府啊的机构啊，咱的机构，流亡政府的机构。拢咧撤销啊！呢，哦，咱过来，咱卖看这啦吼，咱来看这个吼。因头拄啊，迄个影片甲咱讲，伊是啊，中华台北呢，就是讲流亡政府在台北咧，啊，这就是这个政府啊，各单位的行政组织啊，伊。皆系会族，一直都在会族，我都唔知啦。安尼是唔是准备要闹炮啊？真普通，加大家去思考这个报道哈，加马英九讲安怎？大船离港了呢？什么叫做大船离港？大家唔知怎样无？啊，这是什么？这拢有记录的呢？这拢有迄落呢？你看好。大家去思考看卖，这足济人呢，过来看下一张。安尼恁来上课，记得啦无？
这都爱互恁了解。确实，咱来上课，拢这个福气的人才来上课啦。哎，大家，大家慢慢的看吼，慢慢的看。啊，还有没有？哈，还有。对啊，对啊，对啊。大船离港艺术，哎，一派去美国两年呢。回来，咱迄阵啊，细汉讲，迄个做啥？大船入港，美元的啦，美军的船舰载一挂米粉啦，吼，载一挂牛奶粉啦，来咧援助，讲哦，足欢喜，大船会入港。啊，即马去美国，政府从回来，甲马英九讲，大船离港啊呢？这什么意思？这什么意思？好啊。无啦，你爱有随身碟啦，好不？叫上官网啦，有法度看到，嘿啦，咱的，我跟你讲，咱的分的名片啊，拢拍英文入面啊，啊去啊看，拢看有啦。好，来，过来，好，过来，幺五吼，幺五哦，你大家直直看。拢是哦，拢是，啊，都大船咧离港啊，这啦，拢有诶，好，这，大家慢慢来看，我也无爱讲啊，大家是来足济个啦。拜托你，回去一个去叫十个，这确定的提看，叫因上网去看，啊，加迄一个中国政策去看，足清楚，独派的也好，啊，加什么？大都也好，遐拢去要看。过来，幺五呢？这个就证实了大船啊离港了。幺五呢？也有啊，好，咱今晚要搞好大船离港，要走的代去，对，咱平潭啊，一个要做报道啦，看影片啦，吼、哦，会来，咱过来，咱哦，这个先爱给大家知影。这咱足早就讲啊，你知道？这足早啊，就咧讲啊，吼、哦，这就是啥？有个共同啦、啊，啊，这就是讲要台湾啊平潭特色。这主要是啥？那不爱住台湾的，不爱领身份证的啊，拢爱来吃啦。啊，今嘛来看啊影片，嘿。
统战的手法可能又来了。好，现在很多人哦都打算去平潭岛，为什么是这个岛呢？好，有人说呢，你如果愿意去大陆观光的话，你就可以到这里来。好，我们看看这是什么地方。平潭县跟台湾呢航程是3小时的距离，不算太远。他们现在开始呢就在大举的挖角我们台湾的人才，特别打造了这么一个平潭实验区，里面的管理阶层通通用的是台湾人，它的总规制复制台湾。而且呢据说哦，民调当中有47%的人是愿意当中国官，年薪当然很高了，大概是2-300万元，接近是台湾部长级的薪水了。而且现在最新的消息是说，还传出他们有意思要延揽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去担任整个区里面最高管理的职务，可是亲民党否认了。船身高达4层楼，附设豪华内装，李纳伦正式起航，从台北开往平潭，大陆福建向台湾招手，要找1000人去当官。我去过。你有去过大陆？对，所以那个生活品质太差了，因为那里的环境我不喜欢。不过说他寄出年薪2-300万呢。哦，那可能就会考虑。商品城加紧赶工，大片荒地未来要盖高铁，福建平潭实验区号称两岸共治，找台湾人到大陆当公务员，网络征才职务五花八门，每年可领20万到60万的人民币，最高年薪相当台币300万。他们是号称对于台湾的开放的最后一个经济特区，也最后一个机会，所以本身来讲，平潭整个设计啊，就是针对台湾的工商业来做一个整体企划。拿高薪当诱饵，第一波吸引70多人投履历，最后只取6人，录取率不到10%，全是狠角色。曾经参选市议员、金汉生技负责人杜德宏，现任平潭医院副院长、交通与投资公司副总杨哲安，还有平潭区管委会副主委梁晴龙，都有金融背景，甚至传出亲民党主席宋楚瑜也在延揽名单。实在是太小看也太侮辱了宋主席了，国民党啊，新党啊，这是都是最严重的啊。那甚至于说有了政党，他们的党主席都有在那边设办公室啊。区内特别标示，距离台湾只有68海里，交通薪水双管齐下，试图把台湾人才一网打尽。三立新闻台北综合报道。这次好，大家先了解吼，因遐个高吹啦。啊，这吼，咱今晚要搁放一片啊，拢是安怎？伫遐平潭岛的台商受害啊，咧报道的影片，我予大家看一下，啊，咱再来下结论。来，咱来拜托。针对中共在福建平潭设立实验区，福建省长抵台大力推销，并进行非法招商。今天受害台商在台中发起抗议中共投资诱骗陷阱的大游行，告诉台湾民众，平潭是中共招商引资的又一个火坑。我们今天的透视焦点。黑暗福建，贪官横行，投资福建，死路一条。抗议中共引资伎俩，受害台商周六在台中举办游行，面对中共大力推销平潭实验区，提出各项投资利多。受害台商表示，现在这个平潭说两岸共同设计、共同经营、共同开发，最后共同共享，其实是骗人的，不过是另外一个引军入瓮的新招。这个就很摆明的，就是希望把台湾掏空嘛，因为平潭陷平，他每次都是画一个大饼，然后设下一个陷阱，然后让我们来到我们这边招商以后，台商一进去以后，他就瓮中捉鳖了，开始宰你们了。现场参与游行的台商也控诉中共黑暗司法，说中国现在的司法根本就是招商引资的诈骗工具。我们今天最主要来办这个活动，我们也就是要警告台湾人，中共的这些伎俩呢，我们已经看透了。中共就是这样，每次就是他如果法律赢你的，哎，他就依法办；法律输你了，他就用抢劫霸占。司法在中国大陆啊，简直只是作为他来
诈骗的一个工具，这根本就没用。中国的人民最高人民检察院告诉法务部说，我这个案子不在两岸司法互助范围之内，我把海基会跟海协会签的两岸司法互助拿给他看，这个白纸黑字赌足罪啊，怎么会没有呢？那法务部说他们说没有，我也没办法。所以我们这个法务部好像是他的下属单位，他说没有就没有。受害台商接下来将继续在台南、高雄两地游行，要用血泪教训揭露中共诱骗投资陷阱。新唐人亚太电视邱天喜、赵阳，台湾台中。安尼好，大家可以想看卖，想一个问题，这不是是不是大船离港？啊，中电地带平坦啦、啊！一足早，咱就足清楚。美国甲咱讲，伊甲中国讲好啊，因为台湾遮个大只个人，有个无爱想大只，无爱予咱来执政个时，因要。离开，啊！离开不要紧，其他讲安怎呢？中国还惊呢？咱这的话，犯罪走出去，美国公投500万人会出去，啊！咱的估计投200万人会出去，有的那个走的上海，走的贵州，啊，走去叫做啊四川，走去东北沈阳。到处拢咧去革命，伊会惊袂惊？伊我会惊呢。啊，拢来来来，大刀平坦。你若咧乱，迄个甲切掉就好啊。啊，就一家互你乱，啊则甲切掉就好啊。所以，拢要互恁去住遐啦。这就是爱大家了解。即卖要阁放一波，要拜托咱啊，咱的身份证现身说法啊，咱啊雅虎啊以前的啊，咱高沙组的啊主席啊，底下咱请徛起来一下吼，大家鼓掌一下。哦，感谢，咱要放伊一片。切身经验，伊去用咱的身份证去美国啊，甲国务院，好啊，咱来啊，请。议长、秘书长，所有大家的兄弟姊妹平安。今后机会非常好的机会，因为我能够站在所有弟兄姐妹。的面前来做一个最最清楚，必须定常常非常清楚简单的代志是什么样的简单又清楚，就像我们4月24号到美国国会殿堂的时候，我们就用 ID， 而且我们20号傍晚进入到美国海关的时候，我就跟海关说。我这边有 ID， 他也放进去 ，no problem， 没问题。然后我们到国会殿堂的时候，我又几个童星说：“亚夫亚夫，过来过来。”还以为是山要准备吃山猪啊，结果美国没有山猪啊。那我们去的时候，哎，怎么要去那里？原来又要到国务院。那国务院呢，我们7个人就进去。那只有用 ID， 一放进去，好 ，OK， 我就进去了。这是非常好的见证。这不是高沙组做的黑熊里面的这个妖子呢，不是呢，也不是飞鼠里面制作的，是美国国安图制作的，必须定灰熊肝胆。就是这么简单，
但是这个流亡政府常常说一变成了二，二变成了五，难怪我们高沙就说一二三四也不知道一加一等于二，所以真的搞混了，这个流亡政府混到啊，不要讲好了，我就在美国亲自亲眼有这样的见证，所以非常千真万确。那其他的活动由其他的同心来讲，多谢各位。那个雅虎哦，在后面了、啊。我们这样好了，麻烦你一下，再麻烦你一下，因为他现身说法嘛。所以有人说这个啊，咱这样给啦，下面啊，这个晶片的啊，百分之百是正确的。就感谢了哈，因为他们那个时段刚回来，有人说用吗？你去看卖吧，伊就用回来啊，是不是？他本身是牧师呢，讲话不能乱讲的呢，就是安尼啦。您参大家参与咱的台湾民政府就是安尼啦，一定安尼讲，非常很好的一个机会，因为这个是让我们知道说啊，这个民政府诈骗集团是怎么可能你们自己做的一身份证？那有的人说是因为你们在骗整个台湾人民，我说骗了，最大的诈骗集团是谁？中华民国才是诈骗集团，对不对？好，多谢。来，我们再跟他鼓掌一下。啊，我本身也是教授呢，未使乌白讲你呢。啊，无，教授的牌照下去用撤销，百分之百。美国制造晶片身份证，今天是本次的和您的回去，拜托大家和咱后期博物馆才坐不下来坐在隔壁，这样好不好？大家答应了，感恩啊，咱今天就跟这结束，感谢大家。